每周一三五看笔电 YouTube。今天我和鸵鸟先生要来看网络上可爱但是又奇怪的动物迷因影片。Hello， 鸵鸟也算是动物吧？重来了。第一个这个可爱的猫猫，它舌头伸出来，然后上面字不说我不像其他的女孩一样，什么意思？你不懂吗？就是一个可爱的女生在网上 po 照片，然后说她很独一无二，很可爱，不像其他女生。哦，做自己，觉得她真的蛮可爱的。我看到留言有一个很好笑，这边都是可爱的猫嘛，很多看都可爱的猫，就突然蹦出来这个，哎，这是她自己本人的照片，我也吐一下舌头，这才是真正独一无二的女孩。弹钢琴乱弹。哦，哦，哇哦，原来他一直在下面，这让我想到很经典那个，你知道一个 piano cat 那只猫吗？超级经典，那只猫已经挂掉了。这个，而且他真的弹的蛮好听的，你看我还要按正，噔噔噔噔噔噔，这是他本人弹的，弹太好了吧？对啊，居然还有持续在更新诶，是钢琴家的吗？弹了一堆，不是，但是这只猫已经走了，我不知道怎么还可以持续更新。为什么现在猫都这么幸福啊？它过得比我还好哎、欸。还有人一直在那边帮你按摩。对啊，你看它吃到这么肥了，这是帮猫按摩吗？感觉好舒服。对啊，为什么没有人帮我这样按？我来啊，我才帮你来一顿啊，小恶心了。哦，汤姆与汤老鼠。哦，这是老鼠 IQ 一百八。他在追这只老鼠，但是老鼠躲他身体下面找不到，太聪明了吧。汤姆与杰利猫真实版。哦，这只猫喜欢鞋子的臭味，真香。猫好像都喜欢这种怪怪的味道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有是给猫闻厨余，它都很喜欢闻。你给猫？为什么要给猫闻厨余？我不知道，它待在那边一直看，我就拿给它闻。你好坏哦。它很爱好不好？可以。哦，这舔马桶吗？挖大便？挖大便？不是啊，应该是在舔零食吧。而且不要再说猫喜欢臭东西，猫搞不好是不喜欢臭东西的。这是猫在天花板 ，bro， 猫真的蛮喜欢在奇奇怪的地方出现，在卡在这天花板上面。哎、欸，形状都超奇怪，怎么会这样直直的？它的脚嘞？脚我在上面这边，你看这边露出一点脚趾。哦、晚上半夜抬头一看，我吓死了，这上面一只猫。真的。哇，这个是太恐怖了吧！它真的是怎么样都可以钻进去、欸，水做的是不是？为什么那么扁，没有骨头、欸？哎，就是很多人会说猫是液态的，你看它可以直接这样子，有点恐怖的感觉。Here's Johnny， Here's Johnny。我刚刚以为这只猫举重，那可能是我想太多哦。结果真的有健身猫，我刚刚不是说猫会举重吗？结果真的有健身猫 ，Bro， 太胖了，要减肥。要连猫都开始在健身了，我们是不是要开始？明天，明天一定。明天。哦，这个一打开就是一只猫。这个你去干嘛？还活着吗？我也不确定哎、欸。有在天花板的，也有在抽屉里面的。这是什么哆啦 A 梦抽屉里面的猫？到底还有哪里它进不去？哦，这只猫过得也真爽。被发现有抱枕。他说我可以解释，它有穿衣服。但是它成年了吗？好说。哦，好可爱！他眼睛颜色不一样，只是他的腮红是真的腮红吗？假的吧，从来没有看过猫有腮红。Hello Kitty 啊 ，Hello Kitty 没有腮红。Hello Kitty， 哎、欸，有，怎么有？但有些没有，你看这个就没有啊。他脸红的时候就会脸红啊。哦，这是虚拟的，你知道吧？废话。我觉得你好像对我有很大的误解。这里面的猫都这么像人啊，那还会滑手机，然后就坐在那边等等笔电发片。今天怎么没有没发片？晚上六点了，怎么笔电没发片？猫猫又难过了。各位，如果你们还没帮这部片按下个喜欢，可以按一个喜欢，不然这只猫猫觉得很难过，好吗？它就看喜欢数。怎么这只狗这么怕这个小猫？一般不是都是怕了吧？对，一般不是说猫怕狗吗？怎么这个反而是狗怕猫？然后这黑黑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还不知道是老鼠还是猫？它可能很好奇吧，然后就一直看它这样子。那种看起来像是惊恐的感觉，猫完全不怕它，就是走向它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些猫以外的东西，那是狗在骑水上摩托车、欸，帅了吧？但是感觉这左边一定有人的感觉。这只狗要被吃掉，I'm dying， 好会演，比其他那个 IG 上任何一个人都还会演呢、欸。
Oh my god！ 不要放大。我在想看留言区讲什么，就一只猴子在喝酒。这是大家看到这个图的反应吧？赶快给我十公升的高粱，让我忘记这图片。What the hell is a polar bear doing in Texas？ 为什么德州有北极熊？还是骗人的？他在搬家到加拿大，他在放假中。哦，他在放假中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这一切说通了吗 ？I keep that motherfucker on me。在遛鱼哦，出门遛鱼。可以遛鱼吗？鱼也需要运动。好像是耶，但是为什么一堆 USB 线在帮鱼充电吗？我不知道。那要打氧气吧。哦，哇哦。饿了还可以直接拿来吃。对耶，饿了就直接加热变火锅。鬼东西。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那那一根弄出来是怎么老鼠吗？我也不知道那一根是什么东西。猫的尾巴有长这样子的吗？这不是猫啦，这不可能是猫。算什么老鼠？应该是什么臭鼬之类的附属。对对对对 ，Houston。你怎么会知道附属的英文？因为我订阅有感笔电呢 ，IQ 一百。脱掉身上露脸了 ，Oh my god！ OK， 谢谢大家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油甘比一百万订阅，鸵鸟其实还是会露脸，所以可以考虑订阅好吗？这个只是它的其中一个形态而已。你有很多个形态对吧？没有，这就是我很帅吧。Shut up！ 哇哦，俄罗斯日常，这个是真的图片吗？就这一个人，我不知道，看起来蛮假的。哎，这你的远房亲戚火鸡吗？带火鸡上飞机干嘛？这是飞机吗？这好像是飞机，真的。参加什么感恩节吗？感恩节，所以要新鲜一点的。哦、oh, ，这只狗，你看猫猫，我在觉得很惊讶，这狗看起来蛮痛苦的，这会窒息吧？我觉得这会窒息吧？算是它逃出了来吗？这主人好过分哦！我懂。哦，哇哦，猫真的是随便钻呢。对啊，不过这看起来跟它蛮搭的，我觉得这个蛮丑的，我喜欢。这个又来了，是在袜子里面吗？哎，不是，我不是点了一个挂包，怎么送来一个挂毛？怎么会？泰国日常，太可怕了吧？直接破门哦！这是真的吗？还是 P 出来的？我都不知道。这真的话蛮恐怖的。煮饭煮到一半，突然有一只大象冲进。Diesel， you have to wake up。这是什么？猪在床上。慢。为什么猪睡在床上？它起床气。这是人吧？对，像猪一样。真的睡像猪一样。哦哦！我怎么会知道猫怎么到天花板上面的？他们跳跃力太好了吧 ？Oh my god！ 那个树就设计来让它钻进去的。不是吧？反正总有个洞在那里。洞是要透出光来的好吗？不是让猫钻进去的。Oh my god！ 这只猫完了。当你们还没有帮这边按下个洗碗的时候，这只猫的反应就是这样子。Oh my god！ 真实是因为它在洗澡，对不对？他说 giving Prada a bath， 然后它原本很可爱，但是洗澡就变这样子，连眼睛都变红色的， oh no. 怎么变的？我也不知道，这是什么开二档吗？是捏到什么机关啊？怎么变这样子？啊！蛇啊！我被吓到，太恐怖了！还好有玻璃。老是看这个迷影也有 jump scare。猫在喝牛奶，这是羊还是？这好像羊，是不是猫？但它整个头塞进去喝。What？ 连眼睛一起喝呢？我觉得它在泡那个什么牛奶浴吧。羊都这样喝，可能哦。顺便洗眼睛，它刚刚可能看到什么不好看的东西，看到你的鸵鸟露脸，赶快把脸塞到牛奶里面。鳄鱼。鳄鱼狗，这是新的鳄鱼品种哎，哇、wow, 哦，要离它远一点，小心！它也变鳄鱼了。想想看，如果真的有只鳄鱼跑出来，然后把这只狗吃掉，还蛮酷的，蛮酷的。哦，哇哦，看来人不够帅，直接被晕倒了，直接晕车了吧？他们惊恐的表情吗？拜托不要！看来是每次都得出错误的信号，把惊恐看作成晕车。难怪你每次都被拒绝。这老 A 吗？老鹰在，你是猫头鹰。我讲错了，是猫头鹰才对。我在上面都写 O 了，它是不是老鹰？跟这有点像啊，从这角度看好有点像，但它真的好小只哦。它咬它吗？这狗应该咬它对不对？咬它应该就变十八家了吧？它是说 puppy love 哦，就是下辈子要当狗了。好羡慕，狗做什么事都不犯法。OK， 各位，那我看差不多今天这集影片了。如果你们想要看到更多类似的系列，欢迎推荐主题。喜欢的话，帮我这边按下个喜欢吧。那 OK， 考虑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周一、三、五看 B 站 YouTube， 哪时候看 B 站？我们下部影片见啦，拜拜，拜拜。